羊骨髓。小美人。今天来个西西骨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还是吃播的那个爹。走过的、路过的老铁们啊，给我们点点红心，点个关注，谢谢你们。日落西山你不陪，东山再起你是谁？爱谁谁，爱谁谁，我就是山东大李逵。点点关注，老铁们啊，点个红心，谢谢你们的发财小手。点红心打麻将不点炮，全自录。不点红心8点炮。哎呀，这骨髓，咱说真好，吃上就上头，上头神器了。好吃吗，老铁们？这一般人吃不了，你们谁也别买，真是。就这骨髓吃完了，说实话，脑袋哇哇的。哎呀，真油啊！那全是油啊！好吃吗？好吃，老铁们。但我一口吃不了，我吃完人嘎一下都得没了。这次呢，老铁们，我多讲两句啊。有人看着这个视频呢，说烦我的，烦我这个底下打个烦，不烦的打个不烦，我看看有多少人啊！感谢大家。羊骨髓，哎，这一大盘儿。
我的妈呀！